板部分，然后牧歌你来唱一下。Okay. 然后小平姐就非常严肃地跟我说，我不唱，太低了，太低了。她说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就是专业和业余的差距。我唱的是低八，她唱的是 high C。我唱歌，我巴不得要用嘴巴亲吻我的这个麦克风，因为我声音不够大。而小平姐唱歌，看到没有？10公分这样唱。我看你还挺专业的，你还唱 high C 呀？哎，这可是唱好多低的专利啊！我看不是一般人能够达到的高度。所以说呢，小平姐一来到我家唱歌，我第一件事做什么？我把家里的酒杯都收好，因为我怕给震碎。作为一般的专业人士啊，您唱的不错。小平姐呢，唱出来的话，你真是轻松自如，毫不费力。没错，虽然是毫不费力，但是我们还是要刚刚唱完 High C 的小平姐休息一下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将会欣赏到的是一组女生小合唱《回娘家》，我们有请指挥陈玉兰，钢琴伴奏洛歌老师，有请。这回娘家呀。
真是唱的太棒了，我们还是第一次听到这么美妙的小合唱。我看他们都是业余的，真是了不起。对，非常非常的动听。让我们再一次用热烈的掌声感谢他们的精彩演出。下面呢，我想请他们带领我们龙船调。哎，其实我觉得这个龙船调大家都知道，是为我们端午节而写的歌曲。对。而每年在我们芝加哥台吉林公园都会有端午节的这个赛龙舟。这时候我想问一下小雅，你都知道你是 ABC， 那你对中国文化了解多少？你喜欢赛龙舟吗？我很喜欢赛龙舟啊。最好看的是哪个部分赛龙舟？啊，我最喜欢那个船上有龙头。哦，就是那个龙头特别好。接下来大家将会欣赏到的是湖北土家族的民歌《龙船调》，有请。Everybody, please enjoy this Hubei folk song, the Dragon Boat Melody, 龙船调。掌声欢迎。
下面的于飞正在准备下台阶，啊，那么就由我们两个暂时主持这一段时间，好不好？这样我就练习练习我的这种放牧，好吗？没问题。在中国的民谣当中啊，男女生对唱应该说是表达爱情、男女爱慕的一种非常有效的方式吧。那今天小平姐，专门邀请了几位帅哥与她搭档，给我们都听，都献上一首好歌。对，首先呢，我们请赵文迅和吴小平来演一首对唱《一朵鲜花先有鲜》，大家一定记得，这是电影《阿诗玛》的阿诗。This next song is from the movie《阿诗玛》。A fresh flower that is very fresh. 一朵鲜花先又鲜，一起欣赏。有情将把鲜花。